出發前先飲早茶。穿過廣福村，要揾到起點啦！抵達林村河，哇，都好多人踩單車喎。元洲仔公園，出發時32度，預計最高34度。現時颱風紅霞位置。元洲仔自然環境保護研究中心、大王爺廟、大埔鐵路碼頭及天文台站。吐露港花園，往白石角科學園沿途最後補給點。遠眺慈山寺、八仙嶺、白石角海濱長廊、高錕會議中心、白石角海濱公園、馬料水渡輪碼頭、地海心居、馬料水新渡輪碼頭、遠眺馬鞍山、城門河。